胸椎的1、2、3、4、5、6这个位置，它是我们的肺病区啊。那么临床当中出现咳嗽啊、气喘呢，我们可以从大椎到我们的深柱啊，到我们的至阳啊，两侧从我们的大柱、风门、肺腧、厥阴腧的地方进行拨筋，再往两侧就是我们的膏肓、神堂进行拨筋，也就是拨我们的督脉线、膀胱经线和膀胱经外线。